生活在这种人烟稀少的地方吧，其实枯燥乏味都是常态。尤其是像过去1年里面，孤单的这种感觉被发挥到了极致。所以现在，只要遇到周末，哪怕是约个朋友出来喝喝咖啡、晒一下午太阳，都觉得是一种非常奢侈的享受。今天就随意一点了。今天要去的这一家呢，是朋友随便找的一家路边的咖啡店，小小巧巧的，我也没去过。现在准备出发。我好像先到了，朋友还没到。但这咖啡店怎么那么空呢？哦，看到朋友进去了。人好少哦。第一次吃到这个brunch里面这样子，刚想开始找个什么运动来做做，要不就是天上的，要不就是水里的。潜水蛮好的，我看好多朋友最近在潜水。我看 OPPO 不是在飞伞吗？他那个好比较想飞伞，因为潜水我怕冷，虽然穿的那个衣服还是有点冷。对对对。然后比起潜水的话，我肯定选冲浪。那冲浪估计要危险一点。冲浪要把核心再练好一点。我上次都查了那个滑翔伞的，学滑翔伞的，有信义附近有挺多的，车程去一次1个小时，然后他那个好像是要连续学8天的。我在想要学的话，我肯定在附近找个 Airbnb 住了1周了。但是我的猫怎么办呢？这家蛋糕店也是充满了回忆，之前在这个门口还拍过照片的。现在吃完饭马上到甜品店来买几个蛋糕吃吃。好，他家是按重量算的。Good, thank you。哦，我知道，我来的。看来啊，这个感觉好好吃哦。这个感觉，这个好吃，他家其他米素特别好吃。我们可以要一个这个。这个超好吃的，然后要一点。最后买了一个打包，拿2个出来先吃，坐在路边，这样的周末好惬意啊！而且今天阳光特别好。刚刚一会儿拍照的功夫，这个鸟就飞到我们桌子上来，想要偷吃。你刚才你在想啥？你不要以为我不知道你在想啥。可聪明了，眼睛在那瞄着。来了。有点甜。这个吗？外面有点像翻糖。还蛮特别的。1个下午的太阳，感觉好舒服，好惬意啊！尤其是疫情过后这1年，可能也是随着年龄的增长，就慢慢的变得特别的守在自己的这个小圈子里，也不太主动的去结交新的朋友啊，就反而变得更自闭了，像他说的。而且发现周围好多朋友都是这样一个状况。不知道是不是确实因为老了。
Joko 和 Sylvia 最近收养了一只非常可爱的小猫咪，然后朱比从来没有接触过其他猫咪，所以他们决定带着他们的叨叨来跟朱比会面。朱比现在在搞我的相机。Hey， 朱比 ，No。要是你，宝宝吃。他不吃哎。朱比，让你吃了吗？你这么不友善。叨叨，让你吃了吗？啊？哎，叨叨过来了。叨叨不吃，不吃我手上的猫条。It's okay。干嘛？你都把人家吓得要去笼子里了。咋了，宝宝？宝宝不要动手啊，有话好好说。哇，大哥那样看上去好像老虎。哎，你还没吃完呢，宝贝。啊，朱比眼睛圆圆的那样凶，好像一个假猫。你是不是没见过别的猫？你确实也没见过别的猫。人家都不理你，你看人家理不理你？人家多淡定，人家给你摇尾巴示好。你在干嘛呢？朱比，乖一点啊，乖。It's okay， 宝宝。人家就不把你当回事儿，就你自己当回事儿。都在看到镜子里的自己。镜子后面没有。自由职业最大的特点呢，就是当你发现自己没有事情可做的时候，才是最恐慌的时候。所以你要不断的给自己找事情，不断的给自己设定小的目标去完成。所以过程当中的焦虑和压力都是必须要去体验和承受的。Alternatively, you can book a shipment collection or track your shipment on our website at www.dhl.com.au. 最近的包裹也是非常的不给力啊！我还特地记得 DHL， 因为 DHL 最快，结果3个包裹全部卡在清关，而且是没有任何理由的。最近家里好乱啊，给你们看。走路都要小心避开，踩到地上的东西。哎呦，不小心踩到你了。摸一下。还有这一堆。Oh my god！ 我其实不太喜欢家里乱的时候，家里乱的时候我没有办法很安静的做事情。但是现在就是这个状况让我有点头疼，因为现在工厂那边陆续放假了嘛。像这些都是年后才能出的，然后。我很喜欢宇宙做的这个衬衫，特别喜欢。然后呢，其实我也做了一个，就是我画的，但是就它原本是这样嘛，想让它做刺绣出来，但是你们觉得呢？我感觉不是很喜欢。反正是我摸过的地方，你都要来蹭2手。而且最近遇到一件事情，就是我们有一家工厂拖我们的货。拖了1个多月，然后每天他都跟我们说今天一定交货，今天一定交货，然后忽悠我的合伙人把尾款结了，然后现在整个就是找不到人，不接电话，这什么人啊？然后所以我们在考虑，如果他今天明天还是联系不上的话，我们准备报警了，特别的操心，每天都睡不太好。今天出来拍新款，给你们看外面的 view。
就最近特别焦虑，因为遇到了非常不靠谱、人品有一点问题的工厂的老板，就导致我这大半个月就一直跟他在周旋，也损失也蛮大的。这中间有找过派出所，有找过律师，现在事情终于算是解决了一点点，吸取教训，有多长一个心眼提防这种。当然也不能指望这世上所有的人都是跟我们想象的一样，先把肚子填饱，然后拍我的新衣服。拍了，就是我们在忙着拍衣服，所以现在新款拍完了，过来坐着看看海。就是烦躁的时候，看到大海就心里会很平静、很舒坦。我本来今天心情没有那么好的，那时候感觉韩寒带我出来了，心情看到大海心情就很好。我也是，就很广阔。我最近经常喜欢晒太阳，就是坐在外面一下午，跟朋友，或者来海边沙滩上躺一下午。但我觉得感受很重要，不是你拍几张照片就和当下的感受一样的，因为只有当下的感受是最真实的嘛。你在海边站的时间越长，你当下那种感受是最长的。How old are you? Few months? Oh, my Patty. Oh my god. He loves eating. It's so adorable. 要把我的拖鞋他直接躺着等他。